哪一句闽南谚语形容人衣着色彩鲜艳亮丽、高贵有气质？闽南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闽南谚语红水乌大斑，红色美丽，黑色大方，形容人衣着色彩鲜艳亮丽、高贵有气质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